梦里常伴何哥哥，两双欢邂和，望你情重现实爱我，此生一落，又盼缘分会轻过，再不蹉跎，自觉情重甜蜜爱意，此生只一个。屌睇！Winnie 姐姐，你响圣保罗女书院毕业，中华民国39年香港教育司署举办校际音乐比赛，高级女声独唱冠军都俾你攞埋，跟住你跟咗赵梅白教授学唱嘢。中华民国42年1月14日礼拜三夜晚7:30响香港电台首次播唱。你侄老邵浩仿响省城岭南大学毕业，专搞戏院拉地产生意。不过你拉你老母说厌亲王都系好早就死老公。昆班粤剧花旦说厌亲王李雪芳。响清朝光绪24年，即系戊戌9年，响省城西关出世，籍贯广东省南海县。佢有个大佬叫李瑞珍，帮南天王陈济棠将军个飞机队揸飞机。你老母系昆班群芳艳影台柱，擅唱反善而黄慢版，专做苦情戏，好似黛玉葬花。是林济塔阿爷个老母话呢个姣婆做白娘娘果屎，着电灯胆气装坐低果屎就全身发光，好鬼果制噶。响夕阳红泪，佢仲扮鬼婆玩魔术，果出曹大家都系佢手本戏。群芳艳影拉苏州妹镜花影斗摊死。中华民国8年，有老细响上海红头北四川路起捻咗一间400个位，叫做广舞台，专演广府大戏，拉咗李雪芳嚟踩台板。事关佢人靓好多，对拉拉弹手之余，够屁好声引死班上海佬。梁启超都系佢扣笑，响新闻指导以北梅南雪嚟赞佢。大把老细都想收埋佢做私房菜，不过佢都好捻洁身自爱噶，讲明话唔做妾事，唔系果的留学生青头仔唔捻使旨意可以屌佢。中华民国16年3月，佢拉牡丹苏死去剑山掘眉尖，一去就3年，除咗做传统曲，仲做出串英国鬼式生态粤剧《沙基惨案》。翻到上海就收山唔捻做，除在间中客串响北平、上海做慈善 show。 佢拉一个叫韦回靓仔结婚，响屋企卜嘢。不过好景不常，罗伯头响中华民国21年搞咗单128松户事变，李雪芳就死咗落嚟香港，住响北角七姊妹一间新起洋楼度。中华民国21年7月8日至10日，即系农历6月初5至7日，礼拜五到礼拜日1连3晚，拉埋白玉堂、陈飞龙、谢醒龙，响油麻地普庆戏院帮香港东莞工商总会议演筹款。收尾新闻只话佢只佬响上海俾罗伯头飞机炸捻死咗。佢响中华民国21年8月11日礼拜二死返上海拉佢执骨。中华民国25年拉大华影业公司踩过出粤语片，做手本黛玉葬花，冯鹤云做假宝玉，由葬花焚稿做到玉韵。又响现代影业公司过出粤语片《金古西厢》到客串做戏中戏。拉白玉堂合演是林济塔，和平后响中华民国39年11月27日礼拜一晚响高星戏院。
为后被警察总部二演做代玉坟稿归天，为小芳做雪雁，唐雪卿做紫娟。中华民国41年12月15日礼拜一开始，帮陈飞龙响铜锣湾间香港粤剧学院做教授，教人做士林祭塔、黛玉葬花、曹大家、夕阳红、绿拉燕子楼。